台中市建设局爆发员工集体假签到，甚至疑似窃取公务来牟利的弊案，目前廉政署已经展开了调查。而录影揭发此案的市议员，同时也指控有官员长期包庇下属。不过，被他指控的都发局长穆桂兴，昨天是到了地检署，按铃控告市议员妨碍名誉。在台中市议员吴显森的搜证画面中，确实拍到了台中市建设局路灯科的技工把安定器带到牛肉面店来存放。安定器，你看，伊先将这物件摕来牛肉面才放，然后用暗才摕转去代理伊的水电行，因家家己开水电行，不避嫌啊。市议员指出，突击检查及跟监过程中，掌握到公务员翘班回家，在外兼差，16人集体诈领加班费、未到班、已签到等情事。目前全案已经由廉政署中办来着手调查，涉嫌窃取公务的肖姓技工住家，并未查到证据，但他的前长官调任督发局长的穆桂兴却被流弹扫到，被指涉把公务员当成自家的水电工。下午，穆桂兴前往台中地检署，按铃控告市议员妨碍名誉。民国1991年1月1日，这一个肖先生就已经到建设局，那时候我根本不在建设局，也不在环保局。他说这个人在我家里当水电工。那他曾经帮我修过什么东西？我家里有什么东西需要水电工来帮我修的？那他如果不能澄清这些问题，那就是妨碍到我的名誉。不论员工是否有贪渎事实，议员提供的搜证画面及相关的书面资料，确实凸显了台中市建设局路灯养护科的物料管理不周延、报表填写缺乏控管的问题。目前负责行政管理的科长已经被降调，全案也进入司法程序。台中市建设局强调会亡羊补牢，等廉政署及检方调查结果公布，该惩处的人员绝不护短。记者吴秋来台中报道。